Hello， 各位亲爱的观众老爷们，大家好！感谢收看三好大叔为您带来的 DOTA 直播比赛解说。现在给大家带来的是完美大师赛，败者组第二轮比赛 ，IG 对战 VG 的比赛 ，BO3 第二场比赛。那么来看一下这场比赛的 BP。上一场比赛呢，在这里再次给大家道一个歉啊，上一场比赛没有给大家去能够完整的给表这个展现出来，这个确实是我自己的一个问题，硬件问题。虽然可以找这样或者那样的理由，但是呢，毕竟还是自己这边准备工作不充分啊，出现了一些意外，导致大家在比赛的前十一分钟当中呢没有看到。但是上一场比赛确实这个剧情，虽然剧情发展的后期多少有那么一点点的这个跌宕起伏啊，这个已经去世的男主角突然间复活了，然后呢又来追这个女主，然后结果呢在即将要追到手的时候呢发现自己还是死了，然后又回去了啊，其实这样的一个剧情，所以确实也没有出现太多的意外啊。那么来看一下双方第二场比赛的这个班选吧。 VG 这边前两手是 AA 加虚空，还是这个体系。 IG 这场比赛呢是双方这个英雄是互换了一下，上一场比赛是一个 VG 的剧毒，然后 IG 的虚空，这场比赛两边是换回来了。看看这个班人方面 ，IG 选择搬掉了这个先知和小强。这几场比赛，这个国厨无双是疯狂的用小强这个英雄。先知跟小强被搬掉的话 ，AA 跟虚空非常愉快的拿出来。那么自己搬掉的是两个四号位，一个野魔，一个土猫。接下来在三四手搬掉的是两个三号位英雄，一个剧毒，一个末日和一个军团。看到对方是拿出了一个剧毒，是搬掉了这两个英雄。那么 IG 搬了两手中单。老鸡给多少资源干多少事儿。问题来了，后妈现在打四保一。其实后母现在一后母有说这个一后母打四保一其实不太准确。一后母现在打的战术体系不是四保一，他们现在打的战术体系叫做这个，怎么说呢，对吧？网上有一句这个现在流行的一句话叫做雨水流过的泥土味道很浓厚啊，就是形容 CTY。 大家都知道这个 CTY， 大家管它叫天雨技师吧，对吧？雨水流过的泥土，就是雨，就是天雨技师的雨啊，流就是毒流的流。雨水流过的泥土味道很浓厚，对吧？所以这个东西你很难说他们现在这个打法到底是在干什么。IG 再看看第三招准备去拿谁。VG 第三手掏出海绵以后，他们的四号位现在国厨商的英雄就已经确定了，臂章海绵，对吧？臂章一拳流海绵，臂章暗灭引刀圣剑啊，大概是这么一个思路体系。10 seconds remaining.大叔直播间真干净，这么久房管没封过几个，变相说人少嘛。主要也是因为咱们这个直播间确实没有那么多喷子，这个是实打实的，对吧？你这别的喷子这个生物为什么会存在呢？就是他喷别人一句，别人喷他一句，然后这个时候他就突然间感觉别人触碰到了他的 G 点。然后他就这个时候就高潮了啊，然后就开始就疯狂的去吼叫，去呐喊，去说很多这个带口字边的发音，但是咱们这个直播间呢，大家这个不在这儿，对吧？大家是认真的来看比赛，认真来睡觉的，没有人理他，对吧？你想你努力了半天，别人连一点声音都没有，你是不是觉得很没有意思，对吧？你自己也就没有兴致了。所以自然而然咱们这个房间里喷的就销声匿迹了。这就如同你把一只蟑螂放在了一个非常非常干净的环境当中啊，这个它就无法生存。看看 IG 在第三手拿完帕格纳以后呢， VG 这个英雄拿的有点坏，这个帕格纳真的拿的有点坏。
这个帕格纳拿出来以后，对面现在这几个全是靠技能吃饭的人怎么过这个日子？哎，这里边第四手拿出来一个不靠技能吃饭的，拿了一个巨魔。那这样的话，最后一手搬个马格纳斯，怎么感觉不搬马格纳斯真的有可能拿呀？这场比赛打一个中单的剧毒一号位的巨魔，或者中单巨魔一号位剧毒，然后四号位神牛没毛病啊。三号位拿个马格纳斯。看看最后一手的班人，我觉得这个其实不用考虑太多，就搬一个马格纳斯就行。因为马格纳斯这个英雄现在拿出来的话 ，IG 真的是挺简单。搬了一手妖精的敌法师，防了一手对方用敌法师来打帕格纳嘛。这个，那这个帕格纳的这个位置可是够靠前的。因为现在四五号位都已经有人选了，你不可能拿一个三号位海民，对吧？你谁要是跟国士无双抢海民，国士无双就掏出自己的臂章套在手上，一拳把你抡飞了，对不对？从裤裆里掏出自己的臂章来，虽然平时都不是套在手上用，都是套在别的地方用，只要赐予力量就可以了嘛，对吧？最后一手 IG 是。哎，你还别说，臂章这个东西要套在这个某些特定的部位时，还真是挺好使的哈。可以点开以后会变红变大 变硬，然后呢赐予力量掉血，对吧？掉体力，这个还真是有道理。你别说这个，哎，看看 IG 的最后一手这个拿人，时间要到了哟。 IG 拿了个船长，IG 拿了一手船长。EHP 无敌了 ，EHP 就自动关了，还无敌个屁呀、啊！你的大兄弟，你没出过臂章啊？这一看就是，EHP 就关了呀。EHP 我记得是关吧，应该没记错吧，因为我记得以前反正用臂章的时候，不过我臂章倒出的是真的少，我只有在那会儿有 DOTA 1有 bug 臂章的时候，就是臂章打开不掉血，那个时候我经常出，那会儿我每场比赛都拿一个 bug 臂章出来，我记得好像是掉到一格血的时候就自动关了。我要是记错了的话，你们就放心大胆的喷我啊，我不会反抗的，对吧？我这个绝对不反抗。这场比赛是巨野者的一个虚空辅助位三号位的这个帕格纳吗？老十一的三号位帕格纳，欧瑞的中单蓝猫，波波卡的打的是一个船长，三号位的小学生神牛，妖精的剧毒，中单的机枪兵的巨魔。不想喷可以舌吻吗？说点有用的，说点有用的，这好好说比赛。说比赛呢，说什么舌吻的事儿？说了半天臂章了，你们还是跟我说舌吻的事儿。我这么灵活的舌头，岂是能让你们轻易舌吻的，对不对？啊，舌头灵活的程度，可以在街机上玩三国吃包子那关的这个灵活程度，对不对？吃包子吃鸡腿那关，岂能轻易被你们舌吻？三号位的帕格纳这个英雄，我自己也经常打，特别容易死。团战的时候效果还行，因为三号位帕格纳有一个比较好的点，就是升级快。升级快的帕格纳，它是一个有很好的打野前景的这么一个英雄。他的这个一技能是一个
他的一技能是一个伤害很高 ，CD 很短，耗蓝非常的适中，范围正合适用来打野的这么一个技能。甚至就是帕克纳这个英雄，在没有萨马特的情况下，他用来打远古都可以，啊，就不考虑有萨马特的情况，没有萨马特，他用来打远古都没有毛病。但是他这个英雄的硬伤就是容易死，没有逃生，然后呢，血的成长太低。就是他特别特别容易被对方秒杀，他力量成长只有 1.5， 敏捷成长 1.0， 要血没血，要防没防，就剩智力了。这个人的总成长很高， 7.5， 然后呢7.0， 他的总成长是 7.0， 智力一项占了 4.5， 剩下两个加起来 2.5， 所以这个英雄就是特别容易死，他的伤害是真的高。大叔啊，实测臂章到一以后不会自动关闭，不会自动关闭吗？那，哎，那我为什么我在我印象当中，我记得我以前开臂章的时候到一血的时候就自动关闭了？难道是因为那会儿我已经死了吗？难道因为是已经死了？这事儿闹的。是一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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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好吧，那就是我那什么了，那就是我可能臂章那个道具确实用的少。确实用的少，这个怪我了啊，怪我了，我的锅，好吧，我的锅。我要开始拿舌头吃包子了。这个老十一感觉这波是还行，对方这个时候要过来吃这个神符的话，应该不会对老十一有什么太多的想法。还有就是帕格纳这个英雄的初始移速太快了，这个英雄是一个一级点人，前期点人特别凶的英雄，他每一级成长，每两级他的攻击力可以增加9点。每两级可以增加9点，这个攻击力的提升是非常非常可怕的。这里对为刚才这个我吐槽的这个观众道歉啊，这个现在你们可以放心的吐槽我了，好吧？这个视频被喷预定，视频的评论被喷预定啊。哎，这个刀补的稳 ，Ori 这刀补的稳，这里又是一个反补呢。这样的话，初期，只不过这个一上来有个巫妖在中路挂着，也是有点难受。这里炸一下波波卡，这波还是有点危险。这里又假装放了个水，啊，不是假装放了个水，放的是老十一这里。这里再炸一下没有炸到，有点可惜。国书商这边第二个冰墙还没有出来 ，CD 有点长。上路的对线呢，撅者这里一级直接升的是一个被动。这个、被动的概率还不错，刚才抡了一脑袋，直接抡了一榔头，直接把这个神牛给锤晕了。这里再炸一下妖精，这个位置有点尴尬。这里再 A 一下，再 A 一下，再 A 一下，死了。你看，这个就是古法这个英雄他的优势，他前期蓝是真的多，而且他每升一级所增加的这个攻击力和蓝量都跟吃人一样。就是我们对比一下这场比赛，你看这个巨约者的他的这个虚空在跟这个神牛对线的时候，他的这个补刀都可以完爆这个神牛，可以让这个神牛的血量特别不健康，然后总是要去调整自己的站位。而相比之下，咱们在之前看这个灰色，也就是这个飞磊的这个选手，他的电棍去压一个神牛，居然让对方的这个神牛补刀跟自己差不多，然后呢也没有对对方的血量造成太多的威胁，就足以见得在这个对线的压迫力上有一个非常本质上的一个区别。而且电棍去压神牛真的不需要去影响到自己的补刀啊，你虚空压神牛可能会影响自己的补刀。哎，又是一个天命的被动晕，不过这个虚空这段时间感觉好像有点僵，跳走一下跳一下，这不跳这个血量掉的有点多啊。好在自己身上现在还是有一个大药还没有吃，那么可以再挨一套，他这个血量现在完全可以再吃一套这个神牛的技能。中路这里巨魔跟蓝猫的对线呢，由于初期有一个影魔，有一个巫妖在挂，所以现在巨魔确实占的便宜也是比较大，无论是这个补刀方面，还是在血量方面，还是在这个经验方面。有观众说为什么巫妖的兵，为什么巫妖的冰能够对冰魂造成伤害？你全身的构造有70%是水，难道你不会被水淹死吗？巨
约者这个地方抡一下，给上一个 C， 海绵滚中，那这样的话神牛死，一群狼都直接敲死，哎，人头居然是算到了分队的头上。看妖精，妖精在下落这里又是被这个剧毒，又被这个对方的这个古法给怼了一波。蓝猫已经被对方给怼了进野区了，在正面战场确实是不好过这个日子，没办法，因为对方前期这个巨魔本身反补太好，反补了弹道太舒服，还能变近战，再有一个巫妖吃了好多波的这个远程兵，那么自己这个等级上跟对方落后的有点多。绝者这个位置，哎，又一个被动晕，这不是绝者这个手动被手动晕啊，这是个，这里感觉老十一这有点危险，被对方毒掉了很多的血，这里再接着跑，这个时候船长从另外一侧过来，这里再给一个蛇棒开一波视野，老十一这波选择是往下绕，对方这一个水没有中，这里再插一个蛇棒，也给上一个 B 爆一下，然后往外走，往外走，这个时候的蛇棒第一个蛇棒没有看到，老十一接着往后跑。这里看看波波卡，这里想给插水，但是移速真的是跟这个没法比啊，跟这个古法跑得好快呀、啊，香港记者呀、啊，我的天，在树林当中穿梭的停不下来，还在穿树林，这儿碰见一个蛇棒，撞见鬼了，在树林里边接着跑，接着在树林里边跑，这是树林大冒险，我去，林间大冒险，你看还在跑，看见船长了。看见船长了，船长这边，哎，船长这边为什么？船长为什么？啊，船长这边来一个标记，救了，就给自让自己这个剧毒回去恢复一下拿东西。这个古法，这个瘦就是好啊，长得瘦就是好。你看这个骨感的，特别骨感的这个英雄，对吧？没有肉，跑的就是快。虽然很薄脆，对吧？但是咱们苗条。所以说你还有什么理由不减肥，对不对？蓝猫现在在线上崩了以后呢，一直选择是钻野区去发育，目前在野区发育的这个情况来看呢还是不太乐观，不过现在从其他位置的一个补刀上来看的话，妖精有点差，妖精这段时间还是要依靠这个线野双收，高等级蛇棒的一个线野双收。古法这个英雄是全游戏移速最高的英雄之一，仅次于这个，仅次于那个谁，那个小鹿，他好像是两条腿里边的跑得最快的，没有之一。其他能够达到这么高初始移速的英雄，应该都是四条腿的，至少是四条腿的。看一下海绵双倍的一个海绵，这里炸，哎，第一下炸空了，炸空了的话，这个不太好杀，但是还是有机会。得滚一下，这个虚无再给上一个爆，但是没死，再加一个平 A， 一个平 A 伤害很高，直接 A 死，干得漂亮。这里支援过来两个人，一个船长，一个巫妖。这个时候老十一选择是插棒子直接吸血，一 v 二，对方这两个人要撤了，打不过。这个帕克纳现在这个状态是打不过的。蓝猫线上崩很少见，现在这个版本就是巫妖这个英雄，为什么大家看在比赛当中这个英雄基本上都是前两手非半即选的一个英雄，就是原因就在这儿。你不管线上多强的英雄，对吧，哪怕你我拿一个炸弹人去跟你亚龙去打中单，只要跟我挂在我身边的是一个巫妖，只要挂在我身边的是巫妖，我就不会吃亏，我不可能吃亏，因为你远程兵吃不到，这个就跟要命差不多，对于中单英雄来说。而且这个巫妖的先机这个技能只要升到三级就可以实现一个每一波兵都可以稳定吃掉一个远程兵，你绝对来不及打死这个兵，你100%是来不及打死这个兵的。而且对于巫妖这个英雄来说，升到五级再实在是太轻松了，他升级的速度如果一直在中单的话，他应该是跟中单英雄升级比中单还要快，他比对方的中单也要快，所以这个英雄拿出来的话就是中路就注定，只要他去挂中，中路你就注定是吃亏的。海绵这一个冰墙把自己的一个状态补起来，而欧瑞这场比赛则是非常机智的，也是非常果断的选择去尽早钻野，这样的话保持现在自己的一个正补数还是比较高。看看目前的一个经济情况，蓝猫虽然经济现在只排在第四位，但是这个蓝猫到现在为止没有被对方的这个中路的一个挂机呢影响的太多，
回家的补一波经济以后回到线上，这个时候巫妖已经没有时间再来中路骚扰了，尽管他跟对方的这个巨魔已经是被拉开到了一级多的一个经济差，但是还是在可以接受的范围以内。波波卡的一个船长，看看这个时候又来了一个人，又来了一个人，这里拦住，哎，蓝猫这里没有拉，这个有点僵硬，这虚无一下，对方船长过来，这个炸伤害有点略高，老十一手里还有一个吸血，这个时候谁要敢过来硬打的话，就要插棒子了。这样 VG 的中路这一波的危机呢是解除，小这波 IG 是来了四个人，对方来了三个，这样的话在刷钱方面呢是赚了一些。下路妖精继续补自己的经济，目前是排在全场第四位，第五位。居者的这个虚空这场比赛一时半刻不用着急出山，现在剧毒并巨魔并不好杀，巨魔这个英雄由于他的护甲还有他的血量在前期来说还算是比较不错的，因为他这个敏捷和力量成长都有 2.5 很高，所以前期硬搞他的话不是特别的好的一个选择，这里选择过来杀这个剧毒也还凑合吧，给一个雪球不要挨大，对方这个剧毒也没有升大，直接被框在里面，这一滚过来直接被国土拿到一个人头，这样啊国土离自己的这个臂章又近了一步。分队这个位置能不能走得掉，这里哎丢失视野了，第一个 V 没 V 上，这绕吃一棵树绕一下这个树林，那么下路的这个防御塔应该可以拿掉。十一这里虽然说他现在蓝量不多，但是帕格纳这个英雄神奇就神奇在他只需要有一颗虚无宝石，他这个回蓝就根本停不下来了，你可以看到他现在有一个虚无宝石加上一个凝魂泪的情况下，回蓝的秒回已经可以达到 6.4 的一个秒回，而他的一技能只需要145的蓝，在满蓝的情况下，这还是那就是满级的情况下只需要145，所以这个技能确实是比较对于帕格纳来说真的挺可怕的一个技能。对，神牛交一个大招，一个板，这里小学生没有被冻住啊，强杀了一波分队，分队这波由于等级还没有到六，到六的话可以换掉对方神牛，没有到六有点可惜。中路巨魔现在是一个相位封脸，下一段装备出单刀，不知道单刀以后准备出什么，这要是出分身斧的话这场比赛就可以结束了。这国之无双一个冰墙还真拦住了，你别说，哎，封住了呀，我怎么感觉这海民可以变个雪球留一手，波波卡这还在浪，还在浪，对方这是个三级冰墙，你再浪一会儿再拦你一下。蓝猫现在的经济是补到了全场第二，跟对方的巨魔呢还是有些差距，但是巨魔这个英雄看看这波的开悟封脸的第一波，但是这个扫描是扫到了这些人，哎 ，VG 的这发扫描不知道是分队放的，还是这个老十一放的，还是国土放的，但是这发扫描放的还是相当的精彩。这里海绵哎没封住，那杀不掉了，这个海绵变一个雪球滚进野区，你这个是不是就有点自己送死的感觉了？其实本来已经是死不了了，给输一点血，虚空一下大了三个人。这里一个爆，这吃人了，这个炸 A 的大招砸上来以后，虚空过来，这波直接完成一波零换三。哎呀，海民这个国土真的，海民这个雪球滚过来以后，他其实如果直接走的话，对方有可能就不追他了。但是他变了一个雪球，等到了自己队友过来，这波巨魔是趁这段时间自己一个人偷了一个肉身盾。那这样的话，他的经济还是可以保持在全场第一。海民这有点厉害，这真的有点厉害。海民被标记了，我看见海民被标记了，海民是在这个位置被标记的，在这个位置被标记的。
徐工的第一个，这个、应该是这个、应该是第二个大招。徐工的第二个大招打的还是非常的赚啊，不是往回撤一点，稍微吃一点这个圣坛，把自己的蓝补满，让他绝者美滋滋。经济方面，目前绝者5400，蓝猫5300，这个帕克纳5300，对方的剧毒现在是4600，有一个6500的巨魔战将，6700了差不多。啊，你说放雪球的时候脚底下有标记是吗？放雪球的时候脚底下有标记，那个地方其实对方也不好留他，按道理说也不好留，因为这个神牛的沟壑存在的时间是8秒钟，它的这个地形影响时间是远比一个船长的标记时间要长的。这个时候这个满级的标记给一下，蓝猫飞得好远，蓝猫这波直接是把自己的蓝给飞空了。这里剧毒给上一套技能以后，这个看看能不能活下来。海绵好像可以，对方没有分争面杀，手里还有两个魔棒，吃一个仙灵火，再可以仙灵这个灵魂泪也买上了。灵魂泪可以，灵魂泪好像顶不掉对方的伤害。对方的这个瘴气等级好低啊，哦，没有瘴气，没有瘴气，我还在奇怪为什么这个灵魂泪一直不掉，没有瘴气，原来是因为。大药可以吃吗？大药不可以。当时比较好的选择是那个吃树啊，可以考虑去吃树，吃树，然后吃仙灵火，买一个加这个魔抗的头巾。这波是插转水直接过来，那么分队又是被秒了。分队现在已经是混到了7级，这里一个扫描扫到了神牛，扫到这个神牛虚空。看一下蓝猫，这两个人离得很近了已经。虚空选择是一张 TB 来到上路，要跟队友去杀这个剧毒。剧毒由于现在没有大招，没有大招这波直接被虚无以后吸死了，被这个古法的吸星大法给吸死了。神牛走上来一个走大，虚空大住两个人，下一个爆的 CD 已经转好了，一个爆伤害爆炸 AA 的大招砸上来，这里虚无留一手巨魔，但是由于有几个这个哎。蓝猫在中路同时是干死了对方的一个船长，这一波是 VG 又是分头行动，那么干死了对方很多人，10-4，这场比赛 VG 又是率先拿到了十杀。哎，这是什么意思？这个执行力确实有点厉害了，这一波老十一应该是去了，虚无一下自己吗？虚无一下自己，但是要被对方毒死了，一张 TP 亮起来，走吗？没走掉，还是在最后一瞬间被剧毒给上了一下。那么这个其实是他自己虚无以后没有第一时间马上踢，但是我虚无以后马上踢的话是来得及的，他往前走了一小步，导致自己的这个虚无的时间正好是在 TP 生效前一丁点的时间里头结束了。或者瞬间买几个芒果，这应该说的还是之前这个在家里面种剧毒大的这个问题。你在瞬间买几个芒果效果一般，因为芒果这个东西太贵，而且不能卖，现在的芒果不能卖，只能吃，所以买芒果现在这个投资收益比太低了，直接买一个那个加魔抗的和加魔抗的东西就行了。或者在身上突然间背几个，或者你买，如果有钱的话，你可以多背几个这个抗魔斗篷，多背几个抗魔斗篷，或者是买抗魔斗篷，然后多背几个这个回复戒指也行。如果你有钱的话，你可以瞬间多买几个出来，买几个，然后把这个东西给他，让他回一会儿血啊，基本就扛下了。另外给大家这里说一个比较有意思的，昨天我在看比赛的时候发现的一个特别有意思的一个小操作，就是微光披风这个道具啊，微光披风，这个道具是可以拆的。哪儿去了微光披风？这儿呢。微光披风这个道具是可以拆的，就是你可以在比如说别人在追杀你的时候，你可以把它加完微光披风以后，你发现对方还在追你，你可以把它拆了，
拆了以后可以用一个那个隐身的那个护符，这里虚空加一大两人全中，砸上来以后船长第一时间被带走，遇到这个大招也没法甩，所有的对手再往后撤，直接锤子。另外一侧蓝猫过来留住了一个神牛，神牛这波想要放技能没有来得及，直接被带走，妖精这里还在跑，虚空在往上跳，蓝猫再飞一下，风杖吹起来落地一个爆，再加上一道合击，一个企鹅带来过来直接带走，四人团灭。就是微光那个东西你可以拆了的，拆了它以后然后给自己加一个隐身，加一个隐身，然后等这个微光披风的 CD 好了以后呢，给它合起来以后呢，再给自己加一个微光接着跑，然后对方这时候再追你的时候你可以再把它拆了，再给自己上一个隐身的护符，可以这样操作，也是一个比较有意思的操作，这个以前我还真没有注意到，你别说。然后昨天我又花了一点时间去研究了一下，就是到底哪些道具可以去拆啊，我研究了一会儿哪些道具可以去拆，然后呢研究完了以后呢，我发现哎，这个 A 最后被堵死了。大概有这么几个原则，就第一个肯定是需要没有配方的啊，所有有配方的道具都不能拆，这是肯定的。第二个就是能拆的道具通常情况下是由两个道具合成的，一般两个道具合成的能拆的几率高一些，比如说像风脸就是两个道具去合，没配方，你这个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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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啥意思，这是谁的操作，这是我观众说让看着牛头经济差多少跳刀，跳刀有了呀。老十一现在是一个风杖加上以太炸两下，自己身上 TP CD 已经转好，一张 TP 亮起来直接开溜，躲了一下对方的这个神牛有可能放的一个板，蓝猫这里飞过来以后清掉一波兵，对方下路这一个，由于这个 IG 这个阵容里面要想去定住对方的蓝猫的话，必须是要神牛的最少两个技能连起来，再加上船长的一个水，然后再加上水船，水船必须技能全都连在一起，这样的话才能完美的把对方这个蓝猫留住。所以现在对于这个蓝猫的一个限制能力确实是有一点点薄弱，随着蓝猫的这个等级越来越高，装备越来越好，蓝量越来越充分，这个蓝猫就越来越难留。而且一会儿蓝猫再做出 BKB 来以后，我总感觉这帮人好像留，就拿这个蓝猫一点办法都没有。Invisibility。就能拆的道具，大部分情况下是两个道具，没有配方，且这个道具一般不能太贵的情况下。特别贵的这种大件，你像圣剑就不能拆，对吧？虽然它也是两个道具合成的，还有像那个虚灵刀好像也不能拆，应该是也不能拆，就这种比较贵的大件都不行，一般都是在2000块钱左右附近的这种道具是拆的，这个能拆的概率比较高一些。蓝猫出玲珑心合适吗？蓝猫出玲珑心一般不是特别有效，一般情况下来说，你要出玲珑心的话，效果其实不出 A 让。他的主要输出技能是他的自己大招的这个飞行，他飞行这个技能跟玲珑心没啥关系。玲珑心回蓝，玲珑心的回蓝没什么实际操作价值。回蓝这个属性对于蓝猫来说，最主要的依靠的还是他的血晶石。其他的其次就是他自己的这个紫苑，就这两个道具对他来说是比较合适的。冰甲这个道具蓝猫一般比较爱出的一个是增加蓝上限，另外一个是增加基础的这个智力，智力提高了以后可以增加他的基础回蓝，那么这样的话这个紫苑带来的一个百分比回蓝的效果就可以得到一个更好的一个提升。所以蓝猫的装备基本上路线都比较固定，后期更血级，然后出一个羊刀啊，如果有条件的话可以考虑出一个羊刀。这核心装是血晶石和这个血级这两个道具，一个负责回蓝，一个负责输出，然后就是看情况补 BKB 还是林肯，一般都是这样的一个出场思路。IG 这场比赛打到现在为止呢，由于他们的中单是一个巨魔，一号位是一个剧毒，这两个英雄都不具备带节奏的能力，剩下的三个酱油呢，神牛和船长。
这场比赛 IG 走的实际上是一个波波卡单游的这么一个路线，但是他的这个单游效果比较一般。船长这个英雄由于他的伤害前期被削弱的非常的多，而现在他又最好是跟自己的队友配合起来搞事情，对线期又没有打出明显的优势，这个船长就很尴尬。现在三大哥的经济呢，对方三大哥差不多， VG 这个三核现在发育的都很好，而己方现在呢只有一个这个巨魔还算发育的不错。装备方面选的是单刀过渡，直接出 BKB， 然后下一件装备做散尸，还是比较机智的一个出装。这场比赛江兵的这个出装没毛病，海民现在已经做出了自己的跳刀，还没有去出到臂章。我今天我就想知道他这个臂章什么时候出。国土的这个擅长的英雄有共同的这么几个特点，第一个是力量型英雄，第二个是可以出臂章，基本上都是围绕着这么几个点。这刚才想用这个蛇棍去 A 掉这个神符，结果没 A 掉，还是被这个海明给抢到了。一波四人的开悟，五人开悟，看看找的一个路线是过来找对方的巨魔，但是巨魔敢在这儿带线的话，肯定他们也知道对方有人会在这个地方蹲，已经看到人了，应该跳过来滚中留住巨魔，蓝猫飞过来，可是这个时候巨魔提前开启了 BKB 虚空，哎呦我去，虚空一大大招三个人 ，A 的大招砸上来以后，这里棒子杀出来，后排已经崩了，巨魔这个地方跳刀走一波，可是蓝猫现在蓝量追不上他，有点。也得给上一个虚无，给上一个虚无以后，蓝猫飞进来，对方再往前推推抬一手，剧毒的这种推推有价值啊，价值连城的一个推啊。不过这波打完了以后，对方是不是可以直接考虑去打盾了呀 ？VG 这个阵容打盾有一个封脸虚空的话，速度应该还行。有封脸虚空加上帕格纳无限 A 杖蓝杖A 杖吸血，这个速度也不会太慢。不过好像似乎面对对方这个剧毒的蛇棒还是有点僵硬啊，要死，虚无一下自己，开始给吸血，美滋滋，这波把自己血直接吸的一个七七八八，立上一个棒子，那这个时候神牛也不敢动了，神牛这波也是不敢动他。虚空这场比赛一号位的出装还是比较稳健的，选择的是引刀以后直接掏了一个 BKB。这样在正面战场的时候，他的输出来说就是处在一个可以接受范围内，但是可以打很长时间，他这个输出不用担心被对方的一些控制技能去限制。虽然说虚空这个英雄没有特别靠谱的攻击被动，但是这个时间锁定这个技能为他带来的一个额外的输出时间其实还是不错的。哎，海绵有没有机会变雪球，这个雪球直接滚走了。这样的话这个眼要被排，对方这里是插了一颗针眼，针眼加蛇棒，这个也是一个非常好的排眼的一个组合。老十一现在已经有了 A 杖加上一个这个以太之镜，可以非常开心的去疯狂的吸，他现在已经是一个没有 CD 的这个吸精大法非常娴熟的一个选手了。看一下对方的这一波绕后虚空，哎，这个虚空这个位置、哎，两个 BKB遭遇了一下，这里开引刀，但是对方这个附近是有针眼的，就有针眼的，哎，这要被打出被动晕就有点僵硬了，大招定住不让你的巨魔输出，然后蓝猫直接找后排 A 大招砸上来，等到剧毒的巨魔的这个 PKB 结束吸死，再吸死一个神牛啊，最后还剩个妖精，妖精那个地方也直接要死。这样的话是成功的打了一波，这个零换五的团啊，这一波团战，我只能说啊，这场比赛这波团战我要给这个家伙点个赞。这场比赛刚才这一波团战，我只能说虚空啊，拒绝者的这个虚空，在这一波团战当中的这个选择做的是满分，绝对是满分，这一波团战他做的选择。他一个人在看到对方巨魔第一时间完全没有放大的一个想法，选择开着 BKB 跟对方的巨魔二人转，而这个时候对方 IG 其他人能够看到的能够技能覆盖掉的人只有一个虚空，别人看不到这个虚空打不到，
别人都打不到，只能打这个虚空，但是虚空有 BKB， 而除了巨魔以外，其他四个人对 BKB 的这个虚空一点办法都没有。然后虚空一直等到了对方巨魔的 BKB 快要结束，且找到自己第二个攻击目标的时候，一个大招把对方的这个巨魔罩住，然后自己的其他的队友这个时候上来再给输出，这个巨魔就完蛋了。而其他的队友根本就没有人拥有一个救人的能力，救不下来这个巨魔，那正面战场唯一的一个输出点就没了。所以刚才这波团是打了一波完美的一个零换五，可以说又是一波 IG 的进攻，还是在刚才同样的位置，这个神牛两个技能全空，被海民一个冰墙没有留住，没有留住，这个有点尴尬。两个人的这个地形技能的持续时间都很长，真的，刚才这波虚空这个点表现的就是完美，不是近乎完美，就是完美。看看这一波团战，肉山团这里帕格纳一个人吃了对方的技能，蓝猫飞过来，直接找对方的这个海明，这找这神牛，神牛被秒。这个时候虚空又是一个大招罩住这个巨魔，巨魔又是在自己的这个 BKB 快要结束前的一两秒钟被对方罩住。蓝猫飞过去拉一下巫妖，巫妖已经是个死人了，不理他。看看这边的船长，船长这里被虚无一下以后，直接开始输了一波血。老十一这边，老十一在给自己的队友输了一波血以后，又选择是给自己又开始不停的吸血，再给自己补血，然后再给分队加血。老十一自己这秀起来了，老十一自己这玩起来了，老十一啊，这个帕克大，这一波动作真的有点溜了。老十一这波真的有点溜了，他自己在不断的利用自己 A 杖的这个生命摄取，在吸周围冰的血量，吸完周围冰的血量，然后给这个远古冰魂输血，输了两个人的血量差不多，再转头去吸冰的血量，再给队友去输血，这个可以的，这波真的有点厉害。帕克大这个英雄确实是，我估计啊，如果是从两年前开始看我视频的朋友，应该看过我有期视频，这个叫做这个 DOTA 最强奶妈，对吧？最强奶妈那期节目就是我给大家做的一期这个帕克纳，那个帕克纳好像还是我的第一视角。帕克纳这边出了一个风杖飞鞋，加上以太回蓝已经是达到19秒回。看看这个肉山盾怎么说，现在人头数已经是来到了一个25:8，那么 VG 暂时是一个三大哥领先啊，暂时是三大哥领先。为什么说暂时呢？因为一会儿有可能变成四大哥领先。A 的这个点击手做出来以后的第一件装备选择做的是一个风杖，而没有选择去直接去憋这个 A 杖。蓝猫是在这个地方在干嘛？柔山这个附近的针眼是插的遍地都是。重复的覆盖范围大概占到了70%以上，这就单独找到了一个巫妖，一个大拳头打上天，绝者过来直接锤死。海民这场比赛到了最后也是没有选择去出到自己的一个臂章，不得不说这个让我很失望啊。没有臂章的国土总是感觉少了点什么。老十一的帕克纳现在已经是开始带队推了，去磨对方中路的二塔。这个肉山盾一直没有着急去打。打肉山盾其实他们现在很好打，虚空现在的这个装备锤肉山速度还是比较快的。中路的二塔被帕克纳直接爆掉以后，看看是选择继续推对方的二塔，还是打盾，还是准备上高。VG 这支战队在上场比赛所表现出来的这个上高之前的这个墨迹，还是有一点继承了这个老 VG， 也就是在之前上一代 VG 的这个遗志。上高地确实这个问题还是一直没有解决。
燕军在这儿扫描了一下，这里马上要破雾，马上破雾，看到对方了。这里撒一个粉，虚空被撒了一个粉以后不着急，开 BKB 过来，直接先锤你的这个神牛，根本就不用放大。蓝猫开 BKB 以后过来直接找你的剧毒，剧毒这交 BKB 以后呢，虚空直接过来先把你的神牛锤死，巫妖甩一个大招。这两个人的位置有点僵，哎，你们两个人能不能稍微离得远一点点？你们两个人能离得稍微远一点点。这时候巨魔冲上来，对方一个虚无，这里有一个风杖，一个风杖被要被对方净化掉吗？这个时候还没有出到散尸 ，BKB 跳刀溜一波，再回来找其他人，被对方海绵一个冰墙留一手，没有留住。这样的话，两个大哥全都被对方给击杀掉了，欧瑞的蓝猫也死了，这波有点僵。这波有一点点的僵硬，这波应该说是这个蓝猫和虚空两个人的一个配合失误，被对方的巫妖的一个大招直接是把两个人全部杀了一个，打成残血一个。蓝猫怎么死的？蓝猫这个被剧毒，被那么多技能怼在这个地方，打的只剩那么点血了，而且中了一个剧毒大招，好像是中了一个剧毒大，这就肯定死了。另外就是他们两个人的配合出现了一点失误，虚空把蓝猫罩住了以后呢，这个巫妖的大招甩上来以后，两个人没躲开，来不及躲了，因为技能位所有的位移技能都用过了，因为这波被对方抡死呢也是在情理之中。但是现在场面上还并没有失控，剧毒的经济现在虽然说是补上来了，但是剧毒这个英雄他现在是一个 BKB 加大推推，也就是说现在妖精的这个剧毒起到的一个作用其实跟五号位剧毒没有任何的区别。这个蓝猫飞上来以后直接找到巫妖，巫妖这里又是放出来一个大招，所有的人都往回撤一下，分头躲一下对方巫妖的这个大招，那么最后是挨了一下虚空的身上，问题不大。就现在的这个剧毒在团战的时候它的价值其实就是一个大招加上一个随便加一个小技能，就没有其他的任何价值，没有达到25级，没有三倍血的蛇棒，或者是也没有这个14%的毒刺减速，当然一般会选择左边这个天赋。在这些东西都没有的情况下，这个剧毒存在的价值基本等于零，就除了大招以外基本都等于零。就一个大，这和三号位剧毒有什么差别？这已经不是跟三号位剧毒了，这个就是一个五号位剧毒。这里要破雾了，引刀过来破雾，看一下虚空，开启 BKB， 先手锤一下对方的船长，这个船撞到两个人，这个时候有一个神牛开着引刀，这个帕格纳看看还在找对方的巨魔，哎，这个大招拒绝者虽然你叫啪啪卵子，但是你这个确实有点准啊，这个大，看看这个时候海绵滚一手。躲开对方所有的技能，巨魔这个地方被风筝的根本停不下来，对方这里剩下两个人跑到圣坛处开一发圣坛，巫妖又甩了一个大招，这个大招在这块弹的还是挺开心的，这个蓝猫也是过来参与到了其中，乒乓球打得飞起，但是这波最终还是被带走了，这个老师又开始吸血了，又开始输血了，战地医师。那么 IG 也是打出了 GG， 那这样啊，恭喜 VG 2-0战胜了 IG 战队，拿下了这场比赛的胜利。那么这样的话 VG 就可以晋级到下一轮比赛了，进行到下一轮。他们晋级到下一轮比赛的这个对手是，我还真忘了，算了，这个无所谓了，咱们反正不管是谁咱们都做啊，好了，那么这场比赛就先给大家录到这里，直播间咱们继续等待下一轮的比赛开始。那么今天除了这个完美大师赛的预选赛以外呢，还有深渊联赛的这预选赛中国赛区，而且今天是第一天，所以今天的比赛还会有很多，大家不要着急，包括视频的观众，没有看过瘾的朋友呢也不用着急，先打赏一发，然后再继续观看视频，会感觉更有味道哟。好了，那么这场比赛就到这里，咱们稍事休息，如果给大家带来双方没有双方是下一场比赛啊。